第四个问题，说明朝郑和七次下西洋，发现新大陆，证明当时中国的科技、航海的发展都非常了不起，但为什么最后啊，中国全面封海，不再继续为外界交流？这个与中国这个传统教育有关系啊。中国传统的教育，我们知道是爱的教育啊，是爱的教育啊，也是个保守的教育，不会侵犯别人。用现在的话说了，没有扩张领土的野心啊，绝对没有这个念头啊，不会也侵犯别人。那么郑和下西洋的目的，实在讲呢，是明成祖怀疑惠帝，就是他前面的一个皇帝惠帝逃到海外去了啊，所以他始终是想知道他的踪迹。这个是一桩事情，啊，另外呢，也想展示这个中国的国力，啊，对外国人呢展示，啊，跟外国人交朋友展示，并不想侵占这个土地，啊，是希望呢，就像现在这个外交，希望外国人呢都能到中国来。进贡，啊，来朝见呢中国的皇帝，啊，对中国皇帝一种尊重，啊，所以他有这么一个心理，啊，但是每一次这个下西洋啊，他的船队呀，在当时可以说是世界上最强大的海军部队。船只每一次出去啊，都将近有100艘船，啊，那个船都很庞大，都是我们无法想象的，啊，那么他自己坐的这宝船呢，那宝船大概，出去的时候都有好几十艘啊，啊，那宝船的长度，这些有记载，有150米长，就是。150公尺，啊，那个北京的太和殿，2个太和殿那么长，所以你看到那种长船的时候，就像现在的航空母舰一样，啊，那么大的船，啊，带的人也多，啊，每一次出去的时候，都是2万多人，将近3万人，啊，这么大的一个舰队。一次出去回来的时候，差不多是2年的时间，啊，政府的负担可想而知啊，啊，那是都在财政开销啊，很庞大的一个支出，啊，那这些外国他经历30多个国家了，啊，也确实是发现新大陆。所以到美国，他比哥伦布早70年。那到澳大利亚，比那个库克船长啊早350年。啊，环绕地球一周呢，比莫哲伦早100年。